大家南无阿弥陀佛。师父好开心呢，很高兴的为各位来介绍下面一段话。这一段话呢，叫做真正怀有慈悲的人，他不会因为对方的伤害或者是敌对，那么我们呢本人有所改变，不会。这句话是怎么解释的呢？真正怀有慈悲心的人，我们呢修行的目的就慈就是给众生快乐，悲就是让众生的痛苦能够结束，痛苦能结束，痛苦能够停止，这个就是怀有慈悲心的人。那么如果说我们是一个修行，当然慈悲心是很重要的。佛为了我们众生，也就是因为具有高尚的慈悲，所以他不惜任何辛苦，讲经49年，就是为了你我的解脱。今天我们要向佛来学习慈悲的。那么慈悲的人呢，不会因为你对方怎么伤害我，你对方是怎么样来想办法来作对，想办法来扯我的后腿，但是我对你的心永远不会改变。就像佛陀在世的时候，他知道那个提婆达多他想办法要来障碍他，他知道他是有修行的人，但是他那个时候是一个罪恶的凡夫，你看剁他的脚，然后伤害他的身体，种种的情况。但是佛呢，不但原谅他，而且他告诉所有的众生说，以后我一旦成佛，我首先就是要度他成就。佛不但没有仇恨，没有报复的心，反而来原谅他，宽恕他，而且要让他成就起来。所以我们有慈悲心的人，不会因为对方的伤害，你怎么样来对我不利，对我用各种不正确的手段来对付我，但是我不能改变，因为我的心的灵魂本身不能去污染。我来世间的目的就是让我的灵性要进化，不要因为别人的关系我有所改变，那这样我很容易就堕落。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这一点，原谅别人，宽恕别人，来成就自己，能成就自己。感谢各位把这句话记在内心当中，我们要跟众生结善缘，大家共同成就。谢谢大家，南无阿弥陀佛。